收看股市群英会，我是范英华。今天加权指数是还算 OK， 因为上涨了18点，最后收在了9521点。好，但是 OTC 的部分就不太妙了。今天 OTC 跌幅跌得蛮深的跌掉了1.2%。好多好多的这个中小型个股在今天真的是跌得鼻青脸肿很多投资人说，难道说这些什么主力还是说什么投信啊？真的是不做账了吗？现在开始要结账了吗？或者是说真的是受到一些这个盘面上风风雨雨的一些影响，所以在今天中小型个股才会这样子表现比较疲弱一些。究竟后市要怎么来看呢？我们赶快邀请到是人云投顾的曾分析师王信杰。信杰哥你好。玉华好，各位亲爱的投资们大家好，午安。好，另外一位是这人云投顾的曾分析师陈学静。学静哥你好。玉华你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大家晚安，午安。新杰哥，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这个整个指数这个盘势来说，我们之前说会慢慢的这个震荡嘛，碎步往上，对不对？现在看起来的话，这个加权指数好像看起来疑虑比较少一点，但是 OTC 今天危机比较大一些，怎么解读？我想其实谈到整个大盘这边你会发觉上礼拜是主要是以台积电还有像华亚科这些为主的那些半导体的全指股为主所以指数一度灌到9500点附近本周面临所谓的一个季线的一个攻防战的过程当中。那我想那今天你会发觉整个大盘指数撑住的在整个台积电鸿海这些大型股甚至金融股把指数撑住收小红，可是我们看到的是中小型的股票不论是在 OTC 甚至在上市的部分的一些中小型的股票，特别是在我们从上礼拜一就一直苦口婆心的告诉各位投资人，你一定要卖的一个族群叫做生技类股今天所有类股族群里面跌幅最重的就叫做生技类股这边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其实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在上礼拜五其实就已经在节目中提醒各位投资朋友以及在这两天你如果有看我们星期假日在 FB 股市群会里面所 po 的内容文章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为什么礼拜二晚上也就是在明天晚上在台北要特别加办的甚至叫做紧急的召开这一场演讲会场的原因理由在哪边？第一个，我想必须要很清楚跟投资者讲，关键的转折点已经提前来临。我必须要跟投资者讲一句实话，关键的转折已经提前来临，这边叫做中段整理。所以演讲会的主题叫做中段整理的攻防战。好，那为什么一开始先跟你谈到这个演讲会场呢？我想其实你只要是整个股市群会的忠实观众们应该都非常清楚，这条道应该之前有看过吧？对，我们之前在行情里面几乎都帮客投资者规划好的。好，这个是在过年前金阳年台股走势做给你的金阳年台股走势推背图里面的规划。好，过年前先看到一个短线高点，这个点叫做9699，之后从9699一路压到三月中旬，美国 FED 会后短期利空注进，当攻击波也拉上来过高。那这一波的上来，我们当时跟投资者讲得很清楚，击波好在下面轧空行情。这一波叫做上半年最好赚的一波行情，所以我们看到当时的这一波的行情上来，我想我真的不用太浪费多时间多讲，很多投资人都很清楚，过去的短短的那一波的一个什么所谓的轧空行情里面，阳明三个多月涨了45%，从13.3%涨到19.5%，对，裕伟也是大涨，台开甚至六根的涨停板，创维、国统、四新科也是4天拉出了将近3根的涨停板等等这些股票，这个叫做当时所谓的轧空行情。好，那整个轧空行情上来的过程当中，随着怎么样，融券几乎80%融券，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已经几乎都被迫回补在整个波段的相对高档嘛以整个之前我们在谈到这一波的轧空行情的时候，当时的融券余额高达40几万张，现在剩几张？现在剩几张？截至上礼拜五为止只剩下20几万张的融券了，所以整个轧空力道已经接近尾声。所以我记得我们当时行情帮你规划好了，这一波轧空完之后，你会发觉这边会有一段的时间的干嘛，一个整理盘，有没有？来，很清楚嘛，这个都是我们之前规划的，不是这几天大盘回来上礼拜跌半导体的股票今天轮到跌中小型股票，那生技股就不用讲的，是从上礼拜一跌到这礼拜一已经连跌了6天，而且一天跌的比一天的还要重，对不对？好，那整个行情里面，我想长线没有改变，这是一个多头格局没改变。好，但是在这个整理的过程当中，我想各位投资朋友应该没有人会希望在整理盘的过程当中
受到重伤吧，受到伤害吧，对，所以也这个就是我们明天晚上演讲会的重点，就是在这边。所以谈到为什么这一波的大盘指数短期间你要特别注意，我想这是股票市场也是一样，俗话说得好，安诺啊，嘎完空之后就是要杀多。你会发觉过去这段时间以来，融资从过完年之后到上礼拜为止，好，融资是几乎每天都在做增加，我看到吗？这融资是一路在往上攀，写下近期的新高。而农券市都补得差不多，那如果过去券在高档资在低档各叫轧空会大涨，那如果现在农资在高档券在低档的情况之下，是不是要做个洗牌的动作？所以我必须要跟投资们讲的，这个盘叫做中段整理。那这个中段整理的过程当中有两个目的，第一个目的杀多洗盘、哦、要先杀多洗盘清洗符合。第二个目的、哦、留着我明天演讲会场告诉你，但是你也不用给你听话的讲讲，哎呦，老师，我的股票已经跌得鼻青脸肿的，你还今天好像在我的伤口里面撒盐，伤口上面撒盐，加工界把它进入中段整理，那这行情是不是不能做？我想行情我不是这么看，来，中段整理的攻防战，指数它是一个大区间，那这大区间接下来该怎么做？比方说本周的区间在哪边？未来的整个大区间强势的整理。好，或者跟弱势的整理的区间，我都会在明天演讲会场告诉各位投资朋友。第二个，好，中段整理不是不能做，但是你一定要慎选个股。这也是从我上礼拜我在节目当中一直跟投资者讲的。金马如果没有股市群英会，好，包含信杰老师我以及我们所有投研部的分析师群们、研究们群们，当你在看的股票，你最好不要乱碰。因为三分之一股票会领先上攻，你现在要做多的就只有这三分之一的股票会涨。好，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你有三分之一股票会往下修正，而且我讲过的，可能还有两到三成的跌幅空间。这些股票你可能要做个避开动作。比方说，过去这段时间以来，大家都很清楚。我想谈到整个生技股，今天，好、哦，股王浩鼎跌停板。盘中跌停板再创下整个波段新低，那我相信其实过去这段时间以来，我们领先市场告诉你，好、哦，要做生技股，你一定要跟紧着股市群会脚步来操作。好、哦，你会发觉我们是在高低档带你买生技，但是在上礼拜一，我们有没有在高档叫你卖生技？我们要告诉你，浩鼎挂牌，你不要期望短期间一定没有蜜月行情。你看今天已经跌下去啊，会不会跌破成交价？所以你谈到生技股，我们看到今天的生技股浩鼎的跌停板，到承德的今天的重挫，拖累整个生技股今天的重挫，来，对不对？从当时我们记得在3月21号办演讲，桃园跟台北演讲，我也讲清楚，好，承德礼拜一一定要卖，当时 99.8 到今天剩下 85.2， 那我相信过去这一个礼拜以来，我们几乎天天在节目中告诉你，生技股请你一定要卖一趟，而且讲得很清楚明白。我也很肯定的告诉各位投资者，卖你一定有价差。不论你过去这段时间，你手上持有生技股的人，你有没有赚钱？当然你会发觉，包含在承德，包含在这些建阳很多的生技股，我们在上礼拜也在节目当中公开的告诉大家，我们有做大幅度的获利调节生技股。你看美食到今天也是差一点跌停板，短短一个礼拜的时间，美食对瓦追来让看对一百控告，到今天剩下89块多。一个多礼拜，一档股票跌掉20块，一张差2万，五张差10万，十张差20万，30张一个礼拜差60万，到整个台尾底今天的一个破底重挫下来，对，今天台尾底破底243跌到今天剩下200几，然后短短一个礼拜跌掉40块，一张差4万，五张差20万，十张差40万。好，那你会发觉谈到整个生技族群，你会发觉为什么很多专家都不了解生技族群，到整个从上礼拜到今天为止还在持续的叫你加码摊平生技股，一直告诉你生技会大涨，生技会大涨。那我的看法是说，各位投资者，你要听的是好听的谎言，结果你现在害你受伤套牢赔钱，还是你要听的是股市群会的实话？实话才能带你趋吉避凶，实话才能帮助你真的在股票市场里面，尤其特别是在生技股里面趋吉避凶，赚到大钱。所以谈到整个生技股，我想如果你真的手上不幸还有生技股的投资朋友，好，过去这段时间你没有把信杰老师我话听下去的投资朋友，针对手上你有生技股的，我还是欢迎你今天打电话进来。好，明天之后的生技股你该怎么操作，我也可以告诉你啊，
整理完了，真的可以买生技股的时候，我自然会在低档带你买，但绝对不是今天，也肯定不会是在明天。你现在跟着其他专家去买任何的生技股，你会发觉真的只有一个结果，就是没有赚到钱，而且还会住套房。好，所以针对整个生技股，我想如果你有生技股的投资朋友，来明天这场演讲会场，我特别针对生技股帮你开个说明会。好，你有昊鼎的投资朋友，你有美食的投资朋友，你有承德投资朋友，好，甚至你有台微鼎，你有安诚，你有智勤的等等，反正你有任何生技股的投资朋友，明天台北这场免费投资讲座，让我针对整个所有生技股再次的帮你做一些总体检。我想你要听的是真正懂生技股的专家告诉你的，为什么每次出手生技股我们几乎 90% 都是大获全胜，而且档档卖在波段相当高档。从整个上礼拜我们告诉你生技股要拉回真的都会跌下来，有任何生技股的你可以打电话进来，我会告诉你该怎么做，那更详细的就留在明天晚上这场在台北的投资讲座，我帮你生技股总体检，帮你开个生技股的说明会，特别是昊鼎为什么挂牌没有行情，今天竟然跌停破底，好不好？谢谢。好，所以在今天来说的话，整个生技族群哦，的确是比较弱一些啦，因为档档了很多档都打到了跌停板。但除了生技之外呢，其他的个股又怎么进步来观察？因为今天发现了这个财报数字啊不是很优秀的，不然就是这个可能低于市场预期的一些个股，在今天跌幅也是很重。好，所以建哥这个部分的话，今天整个盘面上有哪些个股是特别需要注意的吗？好的哈，那么易华说的没有错哈，其实不只是生技股。包括很多的一个传产股，或者是在电子股类股的一个方面呢、也同样有这样的一个反应的一个现象啊。比如说我们以最近信杰老师带会员朋友所操作的一个股票来说哈，如果导播可以的话麻烦帮我打一下2841的一个台开的一个 K 线图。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从台开的一个 K 线图，你看到什么？当台开的一个怎样，在低档的时候12.65的时候。当时候信杰老师带着一个所谓的一个会员朋友开始在做布局买进的一个时候，但是你人在哪边我并不晓得啊。但是等到大涨上来来到 17.95 的一个时候啊，哇，这个时候啊很多人开始带着钢盔往前冲啊冲啊，叫你要赶快去冲啊。但是来到了一个高点 17.95 到底可不可以冲呢？你会发现啊，当天成交量一下子爆大到9万多张啊，周转率啊高达将近15%，周转率高达15%，它代表是什么？代表在这个地方有人买，但是同时有一方在做调节嘛。那么你想想看哦，一下子量冲高，这个位置点可不可以追？我相信啊，信杰老师在节目上也不止的一次的一个提醒大家，如果你手上有台开的一个投资朋友，你务必要赶紧打电话进来。你看今天啊，在昨天的一个怎样，上礼拜五台开的一个下杀，到今天啊的一个盘中的一个最低点来到15.3，从啊17.95到15.3，这样一来一回，这样又差多少？差4.65哎，4.65是多少？是将近20%哎。信杰的一个家族的一个会员是在赚钱啊，不管你赚5只、赚6只、赚4只都 OK。但是如果你高档去做最高的话，那么你看你一来一回你起码就差50%差60%啊，这可是差非常的一个多啊。比如说我们再以啊1566的一个捷邦来说啊，你可以看到啊，神奇捷克，神奇捷克啊，低档的一个时候在20几块出头的时候，信杰老师在节目上也一再的邀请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等到大涨上来的一个时候啊，来到30块之上，信杰老师也告诉大家，就到 Monday 你在这个地方你不能够再追了，你要懂得见好就收。结果你会发现到今天的一个捷邦今天跌停板收在26.35，这一些是不是都在我们的一个预期跟掌握之中？如果懂得做把握，懂得掌握的人，这一波的行情就算了，今天很多的一个生技类股的一个下杀破底，甚至包含的一个很多的一个电子股啊，因为财报不如预期的一个关系而下杀，就像2431的一个联昌
哦 ，K 线图麻烦打一下，你可以看到为什么今天的一个联昌今天会杀跌停？为什么联昌当时候大涨上来，来到31块的时候不可以追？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这些你都要知道啊！如果你不晓得的话，你去追的话，31块到今天打到跌停26块2毛5啊，这样一差又差4块多啊，4块多是差多少？4块多起码也差了超将近15%。100万差15万啊，阿利亚用融资的可能都差3-4成以上啊，包含了6104的一个创维也是一样啊。你可以发现到啊，创维当时候啊，在低档的时候啊，信杰老师在节目上也一再的告诉大家，他们需要做就是做哪一档，就是做创维，而不是选择嘉伟啊，嘉泽啊。你可以看到创维就如同我们的一个信杰老师的规划，一路的一个大涨上来。大涨来到76.4块的时候，信杰老师也在节目上告诉你说：“哎，你在这个时候，如果说你有创维的投资朋友，你务必要赶快打电话进来啊！”哎，我不晓得你有没有打电话进来，有打电话进来的投资朋友，非常恭喜你嘛！你几乎都可以卖在相对的一个高档上啊！你会发现啊，这样一来一回，起码都是差30%啊，差40%啊。差30%、差40%，甚至差50%啊，这差多少啊？100万啊，你今天如果说要赚50万，你只要花50%力气啊。但是你100万，如果你损失了50%，你剩下50万，你要再赚回100万，哎，你可要花10%的一个力量哎。所以啊，你是不是要赶紧跟上赢家的一个脚步啊？否则啊，你的一个荷包一直缩水下去，真的不是办法啊。那么到底现阶段的一个台股，你到底要怎么样来操作？来，在明天的一个演讲会场上啊，不只是在电子股的一个方面，在传产股啊，包含的一个生技类股也是一样啊。哦，有很多很多的一个股票，在这个地方都面临的一个怎样，很大很大的一个危机啊。到底有哪些的一个股票？你在这个地方你必须要速速避开之，因为节目啊时间的一个关系啊，在节目上啊可能没有办法跟大家做完整的一个说明啦、啊、我们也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利用广告中的电话赶快做好预约报名的动作，因为你不要以为说哇股票跌深了有机会做反弹欸，有些股票可能如果再跌20%再跌30%你怎么办呢、啊、当然并不是说所有的一个股票都会跌啊，当然台北股市里面也是有好的股票啊，就像什么你看 FTOD 啊罗马帝国啊，低档的时候信杰老师再来一个告诉你吗啊，你看今天是不是大涨在创新高啊，大涨在创新高能够追吗？哎，不是叫你去追呢，你要买是要从低档买上来，然后大涨创新高你才能够怎么样欢喜收割嘛，包括什么，包括超世纪战警，你看超世纪战警哦，很多的一个股票啊，各位啊，很多的股票是这样的一个下杀，但是你会发现超世纪战警今天为什么盘中杀下来是一个好机会，留下一个长长的一个上影线，它告诉你什么样的一个含义啊，包含的一个什么，包含这个啦、啊、铃声响起啊，你看这一档股票为什么今天表现那么强，还有一档啊星星知我心啊，为什么这一档的一个股票今天能够逆势的一个收红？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这些啊都是啊你要知道的一个怎样的一个事情啊。啊，当然节目时间关系啊，可能在节目上没有办法完整跟大家来做说明啊。如果你想要知道到底哪些的股票你在这个地方你要速速避开，而哪些的股票在这个地方你有机会你还可以继续来做把握的一个投资朋友，那么待会这个电话你一定要赶快把它拨通了，甚至把你的一个持股把它带到现场来，那么我跟信杰老师会帮大家来做一个好好的一个诊断。最后我们把时间交还给主播。
好，不过清觉哥，大家还是很关心，是说现在这个整个局势看起来有点混乱的同时哦，我们这个个股该怎么样来掌握比较好一点？我想，其实我们刚刚一开始也跟投资者讲，其实我们已经在上礼拜五已经领先跟投资者讲，这个盘确定是进入一个中段整理和一个大区间一个震荡。所以在整个大区间的震荡，你们家哦，很多投资者也许听到，来导播帮我带一下字卡部分，听到中段整理这四个字，都给他比比错，以为这边是不是要休息不完的？那你就错的哦，你现在就要做的是避开。三分之一股票还会往下修，这股票，不然你会发觉最近的生技股，不然一些刚刚哦我们的哦陈老师所点哦投研部的陈老师所点到的一些财报低于市场预期的一些电子股，你也照做避开。但是同样的，仍然还有三分之一的股票，它会领先波段上攻，而这个三分之一会领先波段上攻股票，也就是待会在下半场，也就是我们明天晚上在台北的这场免费投资讲座里面，告诉各位投资网哪些股票你要避开，因为它可能还有两三成的跌幅下去。你看最近光光这一个多礼拜，生技股平均跌了10-20%下去，而且生技股一定还会再跌。好，那再来包含在整个超市进战警这种底部起涨的标的，好，我都会在明天演讲会上跟各位投资者做些分享动作。所以如果你到现在为止还没有预约报名明天晚上在台北的这场投资讲座，投资者欢迎你现在赶紧利用时间跟我们线上粉丝保持联络，谢谢。好，我们等一下还有更多的分析哦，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轮源投顾认真负责专业，竭诚为您服务，服务专线02-2321-9933，2321-9933。体内囤积毒素，八道肚肚，棒晒棒北青，红心金肠通便丸，帮你排毒、治便秘、清宿便、排脂消腹。红心金肠通便丸，火力八道，千千千。复仇之路。He'll come at you and your friends with everything he's got. 回归到起点。This time it ain't just about being fast. 地表最强团队再创巅峰。4月1日，玩命关头七。想订饭店却又太贵，每个订房网站都有不同报价。Trivago 帮您找到最好康的饭店。Trivago。体内囤积毒素，八道肚肚，棒晒棒北青，红心金肠通便丸，帮你排毒、治便秘、清宿便、排脂消腹。红心金肠通便丸，火力八道，千千千。阿妈，他们怎么都在流口水？原来没有吃完这小馒头，不要吃完这小馒头，我要吃，我先吃饺子。的旺仔小馒头，专为儿童设计的美味小点心。听到扫找红军的各种的扫，顺中药红军清气地扫完，100块尔，勇敢的效果赞。股市群会哦，刚刚这个信杰哥有说了，现阶段来说只剩下三分之一的个股可以来进行锁定哦，它有机会再往上来涨的，这三分之一怎么掌握？我想其实你会发觉股票就是要懂得在低档买，更要懂得在高档卖。那我相信其实在谈到整个生技股这一波哦，应该转起颠簸，让做生技股做到冰瓜碎，对不对？我相信大家很清楚，从整个号顶，我想好、哦，如果你上次演讲会来听的人，所以为什么说哈、哦，我们的演讲会场真的就算让你坐高铁来听演讲，我都要让你值回票价。当时3月21办演讲，我们那时候演讲会讲清楚，你只要有抽到号顶的370以上，你给我闭着眼睛买，一定有价差让你补。
好、哦，那你会发觉这波下来310的成交价已经岌岌可危了。对，卖在378的号顶，甚至包含这个整个美食这一波卖在100几，对不对？卖掉的110的美食跌下去，对，甚至包含在上礼拜五反弹。你看丁磊百那种，我们在节目中讲嘛，你有生技股打电话进来嘛？你看卖掉生技股，上礼拜反弹卖掉生技股，今天少赔一直停跌停买下去，包含整个承德在这边。所以谈到这些生技股，哎，跌成这样，竟然。软体还会跟你讲是买进讯号吗？那如果这个软体还跟你讲生技股会大涨，还在买进讯号的，我觉得这种软体说真的，都是你不要也罢，对不对？好，那回过来重点来的，当我们上当人家最近在买生技股被套牢的时候，我们在干嘛？我们在获利了结生技，我们卖掉生技之后，我们转进什么标的？我想大家很清楚，罗马帝国的 F 套地，对不对？虽然最近也不过涨了将近10%，9%+而已，但是一张也可以让你赚个12块。哦，买一张也可以赚12000，买5张赚6万，买10张赚12万起来。好，除了罗马帝国 F 套地今天盘中再写下整个波段新高之外，我想标股来呀、啊。好、哦，我们刚刚讲未来唯一1/3会涨的标的，第一档超世纪战警，你会发觉这档股票其实就像刚刚哦陈老师所讲的，这是在一个底部区。就算这个盘中剧烈震荡，我们利用今天盘中压盘，我们再叫新会员再下去买进。这是底部的标的，这个股票震荡完就是要冲上去，就是准备波段大涨。另外，我还要跟投资者再介绍这一档中华英雄，这个股票你要特别注意哦。目前股价才在个位数，但是它是赚钱的公司，好、哦，去年已经正式转亏为盈，而且每股的净值10几块，目前股价距离每股净值有差达50%，而且最主要是好几年从来没有开过法说会哦。最近公司派非常的积极，好、哦，这两天找寿险公司打通怎样转起牛向熊后压。就是金控嘛，就是那些什么国泰金、星光金、富邦金这些寿险公司最有钱可以买股票。另外，最近要开法说会，所以这种在中长期底部公司派偏多的这种标的，它会不会是类似下一档喷出去的台开第二？所以这一档中华英雄以及超世纪战警这档底部起涨标的，你有兴趣的投资哦，欢迎你现在赶紧预约报名。这礼拜二在晚上在台北的这场免费投资讲座，谢谢。好，今天的这个股市群会，感谢您收看。更多的分析呢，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了，拜拜。